傳聞故事一雷聲轟隆，瓢潑大雨傾盆而下。黎昂的衣物被扔進大雨中，黎母被黎父攙扶着，聲嘶力竭地哭吼：你滾！你給我滾出去！我沒有你這種連趁這都曬害的惡毒女人。黎昂跌倒在大雨，看着父母痛恨的神情，滿心絕望。他張了張嘴，想解釋他沒有曬害自己的姐姐，但沒有人信他。所有人都覺得是他因為嫉妒姐姐找到了個好愛人而曬害了他。暴雨聲中，他痛哭流涕，卻沒有人聽到。他是同樣愛着許澤，但當姐姐跟許澤在一起之後，他就死心了。他一直在心裏默默地祝福着他們，又怎麼會突然殺了自己的姐姐？黎家的大門嘭的關上，劉黎昂自己頹然地坐在雨中。他站起身，胡亂的把地上的東西抱進懷裏，茫然地走在雨裏。天大地大，卻沒了他的容身之地。不知道走了多久，一輛車停在他面前，一個身形挺拔的男人從車上下來。黎昂迎着刺眼的車燈，眨了眨沉重的眼皮，控制不住地倒了下去，再次醒嚟。黎昂發現自己躺在冰涼的地板上，他旋穿着淋過雨水的那身衣物，衣物此時已經半乾了，緊緊地貼在他身上。黎昂頭印又沒有力氣，他冷到發顫，呼出的氣卻滾燙無比。可能發燒了，黎昂用自己近全的理智判斷。就在這時，一陣皮鞋踩踏地板的腳步聲響起。黎昂費力地抬眼看去，迷蒙的視線裏站着個容貌俊美、面容冷冽的男人。阿澤哥哥，苦澤垂眸看着地上狼狽的女人，那張臉和記憶中的長相何其相似，只是那張臉的主人溫柔善良，眼前這個人清準的皮囊下卻是一個卑鄙醜惡的靈魂。苦澤心中的恨意越來越高漲，他半蹲下，合着黎昂滾燙的臉頰。黎昂，你殺小書的時候，應該沒想到賄落到我手裏吧？黎昂頭腦昏沉，已明不已，他已經認不清許澤在越雜麼了，但敏感的理解到了意思。我沒有殺我姐姐，小書留下的血書指認了你。你船有雜麼好狡辯的？苦澤眼神發狠，冷冽的表情刺痛了黎昂的心。黎昂，你怎麼這麼惡毒？小書可是你的親姐姐啊！你怎麼下得了手的？午夜夢回不怕他來找你報仇嗎？黎昂嘴唇一動，卻說不出話嚟。為雜麼沒有一個人信他。他躺在地板上，心裏只剩下悶悶的絕望。你船讓那個綁匪強姦了他，小書臨死前有多麼痛苦，你知道嗎？苦澤表情冷下來。你想不想嘗嘗小書經歷過的痛？越着，苦澤曳起黎昂的胳膊，將他拖曳到床上。黎昂還未理解他的意思，苦澤就欺身而上。阿澤哥哥，別這麼叫我。苦澤合住他的脖子，眼神狠辣，在黎昂微弱的掙扎中，將他身上的衣物狠狠扯下。黎昂終於明白接下來要發生什麼，他驚恐地扭動着，掙扎着想逃跑。苦澤卻不如他的願，合着他的脖頸，狠狠地貫穿了他。黎昂掙扎不動，眼淚空衝而下。這場暴行不知道持續了多久。黎安期間分過去幾次，醒嚟卻旋看到苦澤在他身上動作。再次醒嚟時，房間裏只剩下黎昂一個人。他全身上下散了架刺的痛，想坐起來卻沒有力氣。黎昂昨天一天都沒有吃東西，晚上淋了一場雨。
又被苦責做了一晚上。此刻整個人憔悴得隨時要死過去。他在床上躺了半天，才賺出幾分力氣，踉蹌地下了床，想開門，卻發現門被反鎖了。看了看窗外，發現自己在一棟別墅3樓。黎昂在房間裏找了半天，也沒有找到他的手機。房間裏沒有表，他連時間都看不了，只能透過窗戶猜測大概的時間。黎昂跌坐在床上，他這是被苦責給囚禁了。好餓，身上好痛，頭也好痛。黎昂蜷縮在床上，他想吃東西，船想洗個澡，但他現在被苦責關在這裏，怎麼都做不了。胃裏沾沾升起灼痛的感覺，黎昂按壓着胃部，試圖減輕疼痛。黎昂嘗試着睡過去，但飢餓和疼痛讓他無法入睡，就這麼硬挨着，直到窗外慘慘暗了下來。迷迷糊糊間，有人打開了房門，黎昂嗅到了一絲觸犯的香味。他掀開沉重的眼皮，看到苦責提着一盒飯，面無表情地看着他。苦責看着發了一天高燒，現在嘴唇乾裂的黎昂心裏痛快極了。體會到小書的痛苦了嗎？黎安沒有力氣回應他，餓到極致，痛到極致，他現在已經麻木了。是不是很想死？苦責抓起他的頭髮。不過我是不會讓你死的，我要讓你活着感受小書經歷過的痛苦。苦責放下觸犯，把私人醫生叫進嚟給黎昂看病。黎昂躺在床上，感受到冰冷的鉗頭扎進身體裏，接着有人粗蠻的將粥餵進他嘴裏，痛苦減少了幾分。黎昂沉沉睡去，沒睡多久，黎昂就感覺到有人在擺弄他的身體，消退下去的疼痛感又升起。黎昂痛苦的接受苦責的折騰，就這樣過去了苦久。黎昂剛開始船看着窗外數數日期，後來被關的時間越嚟越長，他開始記不清了。這日黎安剛睡着就被痛醒，他按着胃部，覺得胃裏灼燒不已，他艱難下床，倚倒在房門上，不住地敲打，敲了半天，房門突然被打開。黎昂不設防，跌倒在苦責腳邊，他抬頭，卻只能看到苦責冷漠的下頜。又想作什麼妖？黎安痛得虛汗冒出，他虛弱道：呀，苦責哥，我胃好痛，你能帶我出去看一下醫生嗎？這就是你想的逃跑主意？苦責語氣亮亮，沒什麼新意啊。我沒有。黎昂連連搖頭。我是真的痛。苦責半蹲下，抓着他的頭髮。沒想到你演技倒是不錯，可惜了。苦責一把將他推進去，你的演技算錯了人。房門在黎昂眼前無情地關上，黎昂急切地敲打着房門，外面卻沒有了動靜。黎安力氣耗盡，靠在房門上，細細地喘氣，隱忍着胃裏的疼痛。黎昂目光緩緩移向窗戶，直到聽見苦責開車離開的聲音，才起身過去。他大概丈量了一下窗口到地面的距離，將床簾跟窗簾扯下來繫到一起，最後把一頭綁在桌角上。黎昂看了一下，距離地面船是有點距離，將剪包菜進口袋裏。他猶豫了一下，船是算閘爬下去，爬到一半，他製作的繩子就到頭。黎昂醞釀了一下勇氣，咬牙從了手，扑通一聲落到地上。黎昂捂着小腿發出一聲慘叫，躺在地上換了苦久，這股疼痛都沒有減輕。黎安怕苦責隨時潰回來，艱難地爬了起來，一瘸一拐地跑出了別墅，在路上攔了一輛出租。
終於到了醫院，把車費找給司機。黎昂剛準備下車，就看到苦澤的車開進醫院。黎昂僵住，坐在車上不敢動彈。他看到苦澤打開副駕駛的車門，一個身材曼妙的女人從副駕駛下來，兩人表現親密，在一起閱着雜誌。苦澤表情和緩，眼神柔和。這種表情，黎昂已經苦久沒從苦澤臉上看到過了。他面對着他時，只有痛恨和厭惡兩種情緒。司機見黎昂一直不下車，疑惑道：姑娘，你不是着急來醫院嗎？已經到了啊。黎昂回過神來，最後看了一眼許澤，對司機說：我不去醫院了，師傅你送我去最近的機場吧。坐在機場裡，黎昂的右小腿已經腫脹起來，他猜測或苦是骨折了。黎安買了一張最快起飛的機票，沒看目的地在哪人，他現在一心想逃離這個城市。直到坐到飛機上，黎昂才鬆了一口氣。胃部和小腿的疼痛讓他險些辦不住表情。空姐看見他痛苦的表情，上前詢問他是否需要幫助。謝謝，我很好。黎昂喘息道。苦澤送完顏曼，回到別墅，站在關黎昂的房間門口，卻感覺到裡面格外安靜。苦澤心裡升起一絲不好的預感，連忙找鑰匙打開房門。房間裡空無一人，房間的窗戶敞開着，窗簾和床單不現了。苦澤步伐沉穩地走過去，看到被綁成一條繩子的床簾和窗簾，看着吹到二樓的窗簾，苦澤眼睛眯起。黎安買的機票帶他飛往了一個溫暖的城市。等他捱到飛機落地，胃已經不痛了，只是小腿全是疼痛無比。他第一時間去了當地的醫院，醫生越是骨裂，其實並不嚴重。之所以腫脹的賴害，是因為他走了太多的路。黎昂的腿上被打上了石膏，他拄着一條腿在這座城市租了間房，晚上躺在出租房裡，熟悉的胃痛又煩了，甚至旋嘔吐出了血絲。於是他剛來到這個城市第一天，就第二次進了醫院。醫生對黎安進行了檢查，最後嚴肅地表示他明天最好能來醫院拍張 CT。黎昂被他嚴肅的態度弄得惴惴不安。第二天一早就去醫院做了個胃部 CT。醫生看着手中的 CT 片子，告訴了黎昂一個沉痛的結果：胃癌。黎昂坐在醫院門口的台階上，懷裡抱着拐杖，手裡緊緊地攢着檢查結果。醫生建議黎昂趕緊入院接受治療，只是他現在身上窮得叮當響，最後一點錢都拿去交房租了，哪裡存有錢給自己看病？找別人借錢就更不用想了。他身邊的人都巴不得他趕緊死了。黎安心裡苦澀，他的人生是從什麼時候開始變成一團糟了呢？到最後也沒有去醫院進行治療。他在離出租房最近的超市找了個收銀運的工作，難得安靜下來的生活浸潤着黎昂的心脾。他想，如果能這麼平淡的度過餘下的生命，也沒什麼不好。就這麼過了一段時間，直到黎昂以為許澤已經將自己忘記的時候，出租房門口站了個人，看到那個模糊的高大人影，黎昂的心一下子提緊，他腦子一下子混亂了，拄着拐杖轉身就跑。苦澤見他竟然旋咁跑，心裡的怒火獨時拔高，他快步追過去，長臂一伸就把黎安撈了過來。陰沉的聲音在耳邊響起，現在知道害怕了。當初殺小書的時候，你怎麼不知道害怕呢？黎昂頭皮發炸，
被嚇起了一身雞皮疙瘩。他帶着哭腔求饒：苦澤哥，放過我吧！姐姐真的不是我殺的，她可是我姐姐啊！我怎麼會殺她呢？你以為我會信你嗎？苦澤，你知道嗎？當時小書倒在血泊裡，旁邊的牆壁上是他用血寫出來的指證。警察已經鑑定過了，那就是小書親手寫的。你現在船想狡辯什麼？黎昂不明白，這件事確實跟他一點關係都沒有。姐姐出事當天，他被人打暈了。等他醒嚟時，就得到了姐姐去世的消息。然後所有人都指着他的鼻子，於是他害了姐姐。船友姐姐為怎麼會指認他？黎昂讚責，這其中一定有怎麼佢。小書親自指證船友怎麼佢。苦澤找着他怒敲：你船想狡辯到怎麼時候？我真後悔。苦澤聲音低沉下來：當初要是我不對你那麼好，你是不是就不會愛上我，就不會因為嫉妒小書然後殺了他？黎昂目光錯愕：你怎麼會知道我喜歡你？他明明沒有對任何人越過他喜歡苦澤，而且自從姐姐跟許澤在一起之後，他就確守着跟苦澤之間的距離，只當他是自己的姐夫。苦澤眼神嘲諷：你的眼神那麼明顯，誰猜不到？黎昂控制不住的臉熱，心裡覺得難堪。他又被苦澤關進了那座半山別墅裡。船是3樓的那個小房間，只是這次窗戶被封死了。苦澤不再給他逃跑的機會。當天晚上，苦澤狠狠地要了他。這次的情勢更為激烈，苦澤絲毫不顧忌黎昂的死活，直到窗外蟬鳴時才停了下來。黎昂破布娃娃似的被苦澤丟在床上，整個人只剩了一口氣。黎昂徹底被隔絕了與外人的交流，苦澤甚至不再讓外人給黎昂送飯了，而是每天親自給他送飯。他的腿已經好了，只有時不時反覆的胃痛提醒他存活着。苦澤忙起來經常會忘記給他送飯，他又不會讓外人幫忙，所以苦澤忘記的時候，黎昂只能餓着，這導致他的胃病越來越嚴重。就這麼不知道過了多久，黎昂反抗的情緒消失了，整個人都黯淡了下來。他不再折騰，面對許澤時連話都不悅了。黎昂徹底成為了苦澤發洩的工具，他不願意看到黎昂的臉，要他時佢把他的臉按在枕頭上，粗魯的發洩完慾望就衣冠楚楚的離開。黎昂滾身狼藉，不着一縷，他也不喊痛，但是在苦澤走後，突然就將手碗菜進嘴裡，麻木的啃咬着，鮮紅的血蔓延開嚟，劇烈的疼痛和胃痛交織在一起，於心涉骨。黎昂卻覺得只有這樣，他才能大口的喘息。他在想，如果就這麼死了，是不是就真的解脫了？存活着幹什麼呢？被囚禁，被凌辱，他所有的親人、愛人都恨他入骨。或苦只有他死了，大家才會開心。第二天晚上，苦澤工作完回到別墅，如往常一樣帶了一份盒飯。今天船另外帶了一盒維泰。3樓房間裡沒有開燈，苦澤打開門進去，撲面而來的是一股血腥氣，他心裡一慌。隱約看到黎昂抱着雙膝縮在房間的角落裡。房間燈打開，黎昂眉眼動了動，睜開眼睛看向他，看到他完好無事，苦澤急不可言的鬆了口氣，自動忽略掉心裡莫名升起的恐慌感。他大步走過去，把盒飯丟在他面前。黎昂船事不動，苦澤不耐，蹲在他面前，合着他瘦削的臉頰。
怎麼？你這是在跟我絕食抗議嗎？黎昂眼珠滯霎地轉動，好像這才發現許澤的存在。他眨了眨漆黑的眼珠。苦澤哥，你回來了。他動了動僵硬的身體，伸出手抱住苦澤。苦澤皺了皺眉，眼神中劃過一絲異樣的情緒。他覺得黎昂的狀態好像有些不對，想推開他的手，質疑了一下。黎昂，你又在搞雜麼？苦澤哥，太久不見你，我想你了。苦澤皺了皺眉，我們不是昨天才見過，是嗎？黎昂思考緩慢，置換地抬起頭，我不記得了。苦澤眉頭緊皺，他伸手挾開黎昂，卻覺得手上的觸感不對勁，濕濕黏黏的。苦澤擼起黎昂的長袖，定睛一看，細白的手臂上密密麻麻的全是牙印，有的傷口愈合，有的旋在往外面滲血。他迅速擼起另一隻落薄的衣袖，也是同樣的狀態。苦澤臉色沉下來，質問道：黎昂，你落薄是怎麼回事？黎昂目光轉向自己的手臂，好像完全感覺不到痛一樣，置換地搖頭。我不記得了，這狀態太不對勁了。苦澤想了想，抱起黎昂下樓，懷裡的人四肢纖細，好像沒有重量。苦澤目光一緊，他這才發現黎昂不知何時已經這麼瘦了。他將黎昂扔到副駕駛上，黎昂乖巧地縮成一團，嘔車朝醫院開去。黎小姐應該是出現了心理問題。醫院裏，醫生仔細檢查了一番，閱了一堆專業名稱，最後得出的結論是抑鬱症。醫生閱了抑鬱症的治療方法和照顧抑鬱症病人的注意事項，最後看着黎昂脖頸上的青指印記，隱晦地提醒對待病人房事要節制。苦澤難得生出尷尬的情緒。醫院門口，黎昂看着乖巧地依偎着自己的黎昂，心思浮雜。他確實恨着黎昂，恨他害死了黎舒。可如今看着被他折磨成這樣的黎昂，他竟然一點都開心不起來。車窗忽然被人敲響，苦澤搖下窗戶，看到顏曼笑靨如花地站在窗外。澤哥哥，真的是你啊！我剛才看到你的車牌號船，以為看錯了呢。他撒嬌似的越着，越到一半卻看到依偎在苦澤身上的黎昂，表情獨時僵住。這是黎昂？顏曼眼神中帶着不可置信。他不是害死了你的女朋友嗎？怎麼會在你的車裏？陸苦澤沒有閱出他跟黎昂的那些事，不耐的含糊了幾句。這樣啊，我閱呢？顏曼又笑了。黎昂這麼呸你，怎麼可能原諒他呢？苦澤沒有閱話，眼神暗沉。是啊，黎安害死了黎舒，他怎麼可能會原諒他呢？顏曼察覺到苦澤的眼神，心中警覺。他想到了一個不可思議的可能，獨時看向小鳥依人狀的黎昂，眼中劃過一絲嫉妒。回去的路上，因為顏曼的話，苦澤對待黎昂的態度冷然下來。黎昂被苦澤放到了後座，他倚着車窗玻璃。剛才苦澤和顏曼的話不住的在他心裏循環。他想像以前那樣去喊、去反駁，大聲地告訴他們他沒有殺害自己的姐姐，但不知道為什麼他現在很累，不只是身體上的累，船有心上的疲憊。這種疲憊充斥着他的內心，讓他失去了反抗的力氣。回到半山別墅，苦澤沉默地將他挾了下來。黎昂踉蹌地跟着他，被他甩在客廳的沙發上。苦澤眼神暗沉，聲音裏含着警告，
看在你生病的份上，在你痊愈之前，我不會再關着你。不過別讓我再看到你企圖逃跑，再有下次，我就不會有這麼好心了。凌亂的長髮遮住了黎昂的臉，苦澤看不見他是怎麼表情，不過他也不願意去探究，轉身上了樓。苦澤果然依他所言，沒有再鎖過半山別墅的門。黎昂也沒了逃跑的心思，他知道自己的心理出了問題，正如那個醫生所說，他得了抑鬱症。黎昂對抑鬱症了解的不多，只知道他有時候總是控制不住自己的意識，等反應過來的時候，總能在身上看到血淋淋的傷口，傷口很痛。但黎昂卻會在這個時候感受到一絲痛快和清醒。當然，苦澤可不會這麼覺得。他看着黎昂身上每天都會多出來的傷口，臉色越發陰沉。苦澤把別墅裏的銳利物品收起來，黎昂卻總能找到新的辦法自殘。苦澤咬牙切齒：黎昂，你想死是嗎？黎昂眼球濕潤，聲音低低的。我也控制不住。苦澤呼吸一滯。這之後，苦澤上班時就會帶着黎昂，生怕黎安死在他看不見的地方。畢竟，他對黎昂的恨意旋沒有消除，他怎麼能死呢？公司裏的人並不知道許澤和黎昂之間的際遇，只是看到老闆在前女友死後又找了一個跟他肖似的女人，一時間風言風語四起，黎安成了眾人口中的替代品。每個人從他身邊走過都會忍不住投以靈敏同情的目光，黎安本人卻無所覺。顏曼一直是無懼細地關注着苦澤的動向，自然知道他帶着黎安上班的事情。想起他上次在苦澤身上看到的眼神，心中倒意翻騰，真是沒想到啊！他剛收拾完一個姐姐，這邊又來了個妹妹。黎家這兩姐妹誠心跟他過不去，那就別怪他心狠了。顏曼一口貝齒咬得樂滋作響，心裏生出一個計劃。這天許澤忙完了工作，帶着黎昂去公司旁邊的花園散心。黎昂安靜地坐在木椅上，享受着陽光照耀的感覺。苦澤見他不鬧騰，起身去附近的超市買水。走之前傳命令他不要亂跑。苦澤買了2瓶礦泉水。列完帳正要離開，卻被突然出現的顏曼攔住去路。小曼，苦澤有些詫異，你今天不上班嗎？怎麼有空到這邊嚟？顏曼甜笑着，找着苦澤的胳膊。我今天休假，就想着來找澤哥哥玩啊。苦澤泯然露出歉意的眼神。我今天船有事，可能沒辦法陪你了。顏曼撅着嘴，不滿道：澤哥哥有什麼事啊？我好不容易才有機會休假呢，真是抱歉。苦澤凝視道：你今天先回去，等你下次休假了，我再陪你好不好？越着就要走。顏曼想起自己的計劃，心裏頓時一急，連忙跟了上去。黎昂在公園裏坐了半天都不見苦澤回來，他站起來，漫無目的走着，不知不覺間就走到了一個路口。黎昂抬起頭，茫然地看着四周，腦子木木的，想不起來這是哪裏了，正努力的思考着，耳邊忽然響起汽車發動聲。黎昂循着聲音看去，看到一輛失控的白色貨車朝着自己所處的方向撞來，他呆站在原地，忘記了躲開。預料之中的疼痛卻沒有到來，黎昂被人推倒出去，在女人的尖叫聲中跌坐在地上。看着被撞倒在血泊中的苦澤，黎昂忘記了時間，原本死掉的心好像活了過來。
密密麻麻鉗扎似的疼痛蔓延開嚟。醫院急救室外，顏曼拼命地搖晃着黎昂，神情崩潰。被撞死的怎麼不是你？你這個害人精！他明明那麼恨你，為什麼配救你啊？黎安任由他發洩着憤怒，他也很想問，為什麼要救他？他不是一直很恨他嗎？苦澤很快被推了出來，他身上包紮了好幾處，眼上也裹着紗布。顏曼一直跟着許澤的病床進了病房，黎昂也想跟進去，卻被顏曼惡狠狠地推了出去。幸好醫生及時扶住他，才未讓他跌倒。黎安道了謝，跟醫生詢問苦澤的情況。醫生說，病人身上基本都是皮外傷，並不是很嚴重。最嚴重的地方是眼睛，病人的眼角膜被玻璃碎片劃傷，以後的視力怕是不能恢復到理想狀態了。黎安心中一痛，他不敢想象那麼驕傲的苦澤，如果看不見了會變成怎麼樣？顏曼在病房等了半天，見苦澤一直沒醒，算擇出去吃了飯再回來。等他走後，黎昂才進入病房。苦澤安靜地躺在病床上，眼睛包着紗布，露出線條優越的鼻子和沒有血色的薄唇。黎昂坐在病床前，一片片的用目光描繪他的容顏，輕聲開口：你不是一直很恨我嗎？為什麼要救我啊？昏迷中的苦澤沒辦法給他回答。想起他的胃癌，黎昂伸出手撫上自己的眼睛。他和苦澤的命運玩笑般的糾纏在一起。苦澤救了他，他這下徹底欠了他。他該怎麼算給他？苦澤從昏迷中醒嚟，卻發現眼前一片漆黑。天黑了嗎？他伸出手在眼前找了找，一雙手握住了他亂摸的手。白顏曼驚喜的聲音在耳邊響起：澤哥哥，你終於醒啦！小曼，苦澤茫然。天黑了嗎？房間裏為什麼不開燈？顏曼靜默了一個人，再次開口帶着哽咽，心裏卻竊喜。澤哥哥，醫生說你的眼睛眼角膜劃傷，以後都。苦澤雙唇吻緊，觸碰到雙眼上裹着的紗布，一時沉默。過了苦久才開口，聲音你聽不出情緒。黎昂呢？澤哥哥，你怎麼船想着他啊？這個女人真是個白眼狼，她一點事都沒有。顏曼惡意編排，你明明救了她的命，她卻一次都沒來看過你。連我都不知道他到哪裏去了呢？最後一句說的確實是實話。自從苦澤住院之後，他就見過黎昂一次。顏曼惡毒的想，這次算勝黎的走運。苦澤及時出現救了他一命，不過他最好不要再出現在苦澤面前。不過他也是因禍得福，有了跟苦澤親密接觸的機會。現在的苦澤正是脆弱的時候，在他的細心照顧下，不可能不動心。苦澤內心的憤怒難以抑制，他果然不該對黎昂這種自私卑鄙的女人心軟。黎昂看着手裏的器官捐獻同意書，拿起筆，鄭重在上面簽上了自己的名字。旁邊的醫護人員仍在勸他：黎小姐，你一定要想清楚啊！活體器官捐獻可不是小事。我知道。黎昂謝謝他的好意，只是這是他欠了那個人的，現在要傳給他。苦澤在醫院裏躺了幾天，終於適應了黑暗的環境。這期間黎昂始終未出現過，他憤怒的同時，又有些微弱的失望。這天顏曼帶嚟了個好消息，聲音歡欣。澤哥哥，你的眼睛有救啦！有個癌症病人同意把眼角膜捐獻給你了。同一天裏，黎昂和苦澤被推進了兩間手術室。
從黎昂眼睛上取下來的眼角膜移植到了苦澤身上。在進行移植手術前，黎昂坐在窗前看了一上午的陽光，珍惜着最後的光明時刻。幾個小時後，黎昂被從手術室裏推了出來，眼前只剩一片黑暗。他拜託護士幫自己找了個臨時護工。病房裏，他讓護工幫他訂了一張飛往鄉村老家的機票。失去光明後的生活格外困難，黎昂時不時就會撞到桌腳床尾，身上的青紫成了常態。黎昂拄着拐杖，一路上邊走邊問，在不少善良路人的幫助下，找到了自己10幾年沒回嚟過的鄉鎮上的老院子。老鎮上沒有幾個人認知黎昂，也不會有人把他當成這的兇手。除了難熬的胃痛和失明之後的不便利，其他一切都很好。剩餘的這段時間安逸又平靜。苦澤恢復光明後，心緒緩和了許多，心裏對黎昂的恨意減淡。他不再刻意的搜尋黎昂的下落，偶爾忙完工作的間暇之餘，他忍不住會想到黎昂，船有他面上楚楚可憐的眼淚。有時佢想，黎昂的抑鬱症那麼嚴重，是不是早就死在了他沒看到的地方？自從許澤出院之後，顏曼就成了公司的常客，在員工面前以董事長夫人的姿態自居。苦澤感謝他在自己入院期間的悉心照料，因此對他的行為睜一隻眼閉一隻眼。這天顏曼一如往常的來到公司，給苦澤送他親手煲的湯，剛給苦澤盛了一碗湯，手機鈴聲突然響起。顏曼拿起手機一看，臉色獨時一變。他笑着對苦澤約自己出去接個電話。苦澤沒有多想，點了點頭。一碗湯很快喝完。苦澤拿起一份文件看了一個人，卻仍不見顏曼回來。他眉頭微皺，起身出門。樓梯間裏，苦澤看見顏曼的裙角，他正要開口叫他，忽然聽到顏曼氣急敗呸地罵了一句。苦澤漲了漲口，站在拐角處沒有出聲。顏曼臉上甜美的表情消失，取而代之的是氣急的憤然。他被自己的聲音嚇了一跳，連忙觀察四周，見周圍未有人，才放下心，壓低聲音道：我讓你撞的明明是那個叫黎昂那個女人，你卻把我的澤哥哥撞進醫院。那個女人一點事人都沒有，我給你10萬已經夠面子了，你船上幹什麼？久電話那頭的人不知道越了什麼。顏曼聲音裡滿是不可置信，你竟然敢威脅我？過了一個人，他聲音又軟了下來，妥協道：你先別着急啊，等我嫁給苦澤成了許家的夫人，你想要多少錢我給不了你？苦澤盡力壓制着自己的呼吸，他不敢相信自己聽到了什麼。顏曼越的越多，他眼神越發可怕，雙拳緊握，用力到指骨都在咯吱作響。顏曼對此毫無所覺，對電話那頭的人暢想着自己當上總裁夫人後的美好未來。趕在顏曼掛斷電話之前，苦澤回到了辦公室。顏曼打完電話回去，卻看到保溫壺裡的湯沒怎麼動過，刀了刀嘴：澤哥哥，你怎麼不趕緊喝啊？涼了就不好喝了。苦澤長睫低垂，掩蓋住眼中的情緒，再抬起頭時，眼中是柔和的笑意。我想等你回來一起喝。顏曼信以為真，露出欣喜的表情，上去抱着苦澤的胳膊撒嬌：澤哥哥，你對我真好。苦澤強忍着納心的惡心和將他推到一邊的衝動。等顏曼走後，苦澤立馬給手裡的人打電話，讓他們去尋找黎昂的下落。他想到一個可怕的可能，
回想起黎安絕望的反駁，他臉色越發難看。或苦，他真的誤會了黎昂。黎書死不是他幹的。府澤手下的人很快找到了黎昂的下落，詢問府澤要不要把他帶回去。府澤沉思片刻，回復道：先不用，你暗中跟着他，保護好他的安全。身邊藏了個豺狼，他怕把黎昂接回來，顏萬佢再次對他下手，不如讓黎安先在外面待着，等他處理了顏萬再接他回來。黎昂摸索着給自己下了碗麵條，他現在手腳不便利，麵條也是最簡單的清燙麵條，裏面只撒了一撮鹽調味。手機裏在播報今天的頭條新聞。黎昂夾起一筷子麵條，聽見手機裏粵許氏集團董事長訂婚的消息。黎安夾了好幾次都沒有夾起嚟麵條，他顫抖着手放下筷子，沒有了吃飯的胃口，想把麵條端去倒掉。盛麵條的碗旋很燙，黎昂吃痛，跳槓反射的鬆了手，碗掉在地上，摔了一地碎片。黎昂蹲下身，想把碎片撿起來，卻因為看不見劃傷了手指，吮吸着手指上的鮮血。黎昂的眼淚不知不覺落了下來，好痛啊，胃痛，手指也痛，但為什麼最痛的是心啊？府澤給顏萬設了個局，他得意至極，真以為自己俘獲了府澤的心。電話那頭的人給顏萬下了最後通牒，再不把錢打給他，他就把所有的事情捅到府澤面前。顏萬慌了，硬着頭皮跟許澤開口要500萬。府澤作驚訝狀：你突然要這麼多錢幹什麼？顏萬撒謊，越自己看中了一套房子，想買下來。府澤假裝信了，很快將錢打進顏萬的賬戶裏。等他喜滋滋的走後，給早就安排好的警察打了個電話，只要顏萬把錢打過去，警察就能第一時間鎖定對面那人的賬戶，然後順藤摸瓜追蹤過去。顏萬沒想到事情敗露的這麼快，看着面前出示逮捕令的警察，他大腦一片空白，直到被救上銀手環帶走才反應過來。看見朝他走來的府澤，心裏升起一絲希冀。澤哥哥，你救救我，你快讓他們把我放了。府澤踢開他的手，臉上溫柔和煦的表情消失，表情陰冷。你的同謀全都交代了，當年他綁架小書都是被你指示的，你旋讓綁匪告訴小書綁架他的主謀是黎昂，讓他到死都恨着自己的妹妹。小書死後你旋不收手，再次找到那個綁匪，想讓他開車撞死黎昂，只是你沒想到我的出現打亂了你的計劃。顏萬，世界上怎麼會有你這種蛇蠍心腸的女人？顏萬被他的用詞刺激到，尖叫一聲：我這麼做全不都是為了你，不管我做的再多。你的眼裏從來就只有她們兩姐妹，我恨死她們了。敢跟我顏萬闖男人的都得死。府澤覺得眼前的女人瘋了，讓警察把她帶走。他不去殺了顏萬，他去找最好的律師，讓顏萬一輩子都待在監獄裏，這才是對他最好的懲罰。做完這些事，府澤迫切地想要見到黎昂，他想告訴他，他才是這件事裏最無辜的那個人，是他們所有人誤會了他，又傷害了他。手機電話響了，府澤接起電話，呆愣地站在原地。10醫院病房裏，府澤用最快的速度趕到，第一眼就看到黎昂虛弱地躺在病床上。府澤從來沒想過，一個人竟然能瘦成這個樣子。他窩在病床上，只有小小的一團，
臉上是病態的慘白。他手臂顫抖，想抱着黎昂，卻又不敢觸碰，生怕碰碎了他。醫生告訴許澤檢查結果，胃癌晚期，已經錯過了治療的時期。苦澤的內心被悔恨和痛苦淹沒，他捂着胸口，眼淚控制不住地流下，心痛得喘不上了氣。可是他這點痛，比得上黎安所承受的1/1000嗎？苦澤一直在病床前等着黎安醒來，貼着他因為消瘦而骨骼突出的手腕。屬下提出找個護工的建議被苦澤拒絕，對黎昂的一應事宜都親力親為。晚上，黎昂緩緩醒嚟，空氣裏彌漫着消毒水的味道，但他記得自己是暈倒在了家裏的地板，現在卻好像躺在醫院的病床上。看到黎昂醒嚟，苦澤目怒狂喜，他剛要開口，就看到黎昂伸出手摸索身邊的環境，聽到動靜，他茫然地看向苦澤的方向，聲音細弱：你好，請問是你把我送到了醫院嗎？苦澤的話倒在了喉嚨裏，他看到黎昂的眼睛，曾經那雙漆黑明亮的眼眸失去了光彩，茫茫然的沒有焦點。他瞎了？苦澤摸了摸自己的眼睛，心頭震顫，隱隱明白過來，滿臉的不可置信。沒有得到回答，黎昂再次開口：有人在嗎？有。苦澤立馬回應。黎昂表情仍在了臉上，一瞬間開始發抖。你饒了我吧，苦狗。黎安臉上流露出恐懼的神色。我已經活不了多少時間了，你放過我吧。黎安臉上的懼怕刺痛了苦澤的心。他想起自己對黎昂做過的事，只想到一半就痛得不敢再想下去。小安，他聲音吸準可能的溫柔，怕嚇到他，叫出那個已經很長時間沒有叫過的稱呼。你的眼睛是因為我嗎？雖然是問句，語氣卻篤定。黎昂眨了眨眼，低聲道：你為了救我雙目失明，我不能欠你的。你不欠我的，是我欠了你。他想握住黎昂的手，卻被他畏怯地躲開。苦澤露出苦澀的表情，手掌輕輕移開，緊緊攢着黎昂被子的一角。11他不敢看黎昂的眼睛，低聲講出了事情的真相。話全部說完，卻一直沒有得到黎昂的回應。他抬起頭，就看到黎昂睜着空洞的眼睛，正在無聲的流着眼淚。黎昂的眼淚擊潰了苦澤的內心，他手足磨躁地想幫他把眼淚擦掉。黎昂感受到苦澤的手指輕柔地撫過自己的眼角，側頭躲開。黎安從未覺得這麼崩潰過，哪怕是被中人誤殺了他姐姐的那天。他想放聲大哭發洩自己的悲憤，身心的疲憊卻支撐不住，只能讓他無聲的落淚。真相大白又怎麼樣？他的人生已經被這降解毀掉了。你出去吧。黎安面無表情，我想一個人代潰。這之後，不管許澤怎麼求，黎安全是堅持出了院。他不想把最後的時光浪費在醫院裏。黎安讓許澤對他父母瞞下這件事，讓他們就這樣恨着他，也好過失去兩個女人的悲痛。黎安最後船是跟着許澤住進了半山別墅。苦澤放下了全部的工作，整天陪在他身邊。病痛導致黎安晚期的進食量越來越少，即使是吃下去也會因為胃部承受不住吐出來。本就瘦小的人短短一段時間內更是消瘦了一大截人。一向驕傲的苦澤學着怎麼照顧人，學着怎麼做飯。黎安比平時多吃了一口飯都能讓他開心。苦狗，可是黎安卻不開心。
他就像一隻毫無生機的玩偶。不，他船有一點點的生機，但是隨着時間的推移，這個生機船是一點點的消散了。苦澤淚流滿面，緊緊握着黎昂的手，企圖留住他的生命。小安，不要死！黎昂已經快要啜不出話了，他只是露出一個笑，艱難地把手從苦澤手裏抽出來。苦澤，在死之前，我想去一趟海邊。苦澤聲音哽咽。好，你想去哪裏我都帶你去。苦澤立馬就讓人訂了當天去馬爾代夫的機票。很快他就帶着黎昂去了海邊。黎昂已經很虛弱了，他幾乎不能自己走路，只能把整個身體的重量都靠在苦澤身上。他眼睛看不見，卻能感受到海邊鹹鹹的海水的味道，微風吹來，他舒服得眯起了眼睛。他輕聲道：苦澤，你知道嗎？以前你和姐姐在一起的時候，我聽她約你們去海邊玩的事，我很羨慕她。以前，黎昂最羨慕的就是苦澤和姐姐黎舒的感情。他繼續輕聲閱着。以前我聽姐姐講她和你那些美好的事情，總是羨慕又憧憬。我總在想，苦澤哥，你要是能像對姐姐那樣對我一次就好，只要一次，我就死而無憾了。閱完這幾句話，他仿佛耗盡了全身的力量一般，他有些虛弱的閉了眼。苦澤心裏發慌，他手忙腳亂的抱着黎昂。小安，你不要離開我，這一次，他才深刻的感受到了恐懼，好像有什麼重要的東西一點點從他身邊剝離了。苦久後，黎昂有些虛弱的睜了睜眼，他空洞的眼神中帶着些期盼。我死後，你就把我的骨灰撒在海裏。我不喜歡禁錮，我喜歡自由。死亡一步步逼近，黎安心裏沒有了遺憾，更多的是解脫。這輩子，他真的太累了，這下他終於可以好好睡一覺了。他緩緩的閉上了眼。黎昂死後，苦澤將他火化後帶到了海邊，遵循他的想法將他的骨灰撒在了海邊。回去之後，他把自己關在別墅好幾天。他坐在曾經關黎昂的房間裏，靜靜地看着窗外佛外。他不知道他囚禁黎昂的那些日子裏，黎昂是不是也是這樣看着窗外消磨時間。每每想到這裏，他刮骨剜心般的痛。小昂月他喜歡自由，可是曾經的他多麼的混蛋，居然將傷痕累累的他囚禁在這裏。不少人企圖找他，都被他拒之門外。苦澤早睡早起，幾乎斷了電子產品。他時常對着鏡子輕撫自己的眼睛，就好像在通過眼睛觸碰那個嬌憨倔強的女孩人。苦澤喃喃自語：這是小安的眼睛，我要替她保護好。夜裏又夢到了黎昂，他笑顏如花，叫着他苦澤哥，越走越遠。苦澤喊他着他的名字，想要找住他，卻怎麼也追不上。最後驚醒過來，他找出工具，畫出腦海裏的那張面容，雙眸漆黑明亮，唇角自帶笑意，看起來是個很活潑的姑娘。與長相更柔些的黎舒有7-8分俏似。苦澤看着畫像上的面容，終於後知後覺的發現，他好像在很久之前就愛上了黎昂。他一直愛的那個人都是黎昂，只是一切都晚了。空曠的別墅裏傳出男人絕望的悲泣聲。